我们家小朋友一开学，我就卤了一大锅的牛腱子。早上呢，可以给小朋友当个早餐，牛肉面或者带饭的时候可以切一点，就比较方便。他们爱吃又有营养，我自己也轻松。就是在网上买的一袋牛腱子，看起来还挺新鲜的哈。我刚给它解冻好，看看这一条，你看好好看啊！这个潮汕的卤汁还有最后一袋了，又要补货了。冬天用这个就会比较多。多喝卤水看潮汕，正宗的潮汕卤汁特别香，一打开包装就是那种闻得到的香味，好香啊！就是你拌一拌，这个味道就扑鼻而来，特别香。用高压锅来卤比较快一点，10几分钟就可以搞定了。现在不是小朋友上学了吗？可以一次性多卤一点，小朋友也可以当个早餐。这个卤汁都可以用来煮面，一点都不太浪费。加入适当的清水。一袋卤汁呢是卤3斤左右的食材，因为我这里是4斤嘛，比较多，所以额外补了一点盐跟老抽，再给它定时个16分钟就够了。卤好了以后，我还给它浸泡了5个小时，现在就是晶莹剔透的。全部给它包成一小块一小块，放在冰箱里面冷藏，要一块拿一块，而且我切的比较小，这样就比较方便。吃饭或者是带饭的时候直接切上一块，这样就比较方便，可以少炒一个菜。早上呢也可以给孩子们当个早餐，这样子一碗面又有营养又好吃。